应该这个双座啊，就是加副座，就是或者是半加副座也可以。然后第二法的话呢，就是你这个两手呢做这个灯引，就是做灯引的时候呢，应该就是右手在上面，左手在下面，就是然后两个拇指呢接住，放在这个膝下。第三个呢，就是整个这个脊椎的话呢，就是正直啊，就不能呢就是弯弯曲曲啊，应该也并不能呢就是往这个后仰。然后第四个的话呢，就是这个颈部啊，就是、稍微就是往前俯啊，就是也不能就是往后，也不能就是左右都这个歪，就是应该往稍微呢就是往前俯。然后第五个的话呢，就是肩臂的话呢就是后胀，就是或者说是竖胀。第六个的话呢，就是我们这个双目呢直视鼻尖。第七个呢，就是舌头地上上来，你要入座的时候呢，先就是在你的这个舒适的坐垫上呢做一个毗卢起法，然后心呢就是完全的这个放下来，稍微就是坐一会儿。就是右手的做那个金刚圈，这个右手呢就是压着这个大腿的动着的，就是那种动脉，然后压着那个大腿的根。左手的话呢就是什么三股金刚树一呢，就是压着这个左臂以后的话呢，就是从那个右鼻孔当中呢就是出这个三次气啊，出三次气的时候呢，我们这个心里面呢就是观相就是从无始以来，就是其他一切众生，尤其是诚心为主这个塑造的一切罪业的话呢，就是以那个白色的这种气体的形象呢，就是往外排出，出这个三次气。这的话呢，这个左手呢就是做那个金刚拳，也是压这个大腿的根，然后从右手呢可以说压住这个右臂，从左臂孔当中的出三次各气，心里面观想啊，从无始以来，自他一切众生呢，就是以这贪心为主的所做的一切罪业呢，以红色气体的方式呢，就是全部往外排出，这样呢就是排这个三次气。双速度这个做金刚拳，压在大腿的个从两鼻孔当中啊，同时呢出这个三次勾气，出三次勾气的时候，心里面也是观想啊，就是自他一切众生从无始以来，以这个痴心为主而塑造的一切罪业呢，以黑色气体的方式呢，就是往外这个排出，就是、这样呢，就是排这个三次气。就开始念这个字母啊，还有这个缘起咒啊，以诸佛菩萨的这个三金刚的这种语言呢，就是融入你的这个心啊，获得这种价值。Om Sambara Sambara Bhamana Sarama Zubaba Humpada Soha Om Sambara Sambara Bhamana Sarama Zubaba Humpada Soha Om Sambara Sambara Bhamana Sarama Zubaba Humpada Soha Kakanga ganga, tsatsan tsatsanya, tsatsan tsatsana, tatan tatana. Baba baba mayara la a hyaha saha cha. Kakanga ganga, tsatsan tsatsanya, tsatsan tsatsana, tatan tatana. Baba baba mayara la a hyaha saha cha. Kakanga ganga tsatsan tsatsanya tsatsan tsatsana tatan tatana. Baba baba mayara la a hyaha saha cha. Om ye damaheda trabava hetan tekhen tatan gato. Haya ande tekhen tsayo noroda eobada ma hyamana soha. Om ye damaheda trabava hetan tekhen tatan gato. Haya ande tekhen tsayo noroda eobada ma hyamana soha.Om ye damaheda trabava hetan tekhen tatan gato haya ande tekhen tsayo noroda eobada ma hyamana soha。然后呢，就是为呢，就是你以天变无际的一切众生，让他们获得圆满正等具足的果位，让真正的这个菩提心呢，就是发起来。
nam ke ne sa nam ga ko a ye la ma ye dam ga do so nam do ta je cho da ba ba ke da la da da do de ke bi ja sam je nam ke ne sa nam ga ko a ye la ma ye dam ga do so nam do ta je cho da ba ba ke da la da da do de ke bi ja sam je nam ke ne sa nam ga ko a ye la ma ye dam ga do so nam do Dadang to Jerky Bija Sanja Dadang Dai Sanjana Namayene Sanji Yambala Yambara Shiva Danyata Chajum Jota Sanjato Dadang Dai Sanjana Namayene Sanji Yambala Yambara Shiva Danyata Chajum Jota Sanjato Dadang Dai Sanjana Namayene Sanji在自己的这个前面的这个上面虚空当中啊，就是大概一尺高的地方呢，应该就是个前板这个莲花上面呢，就是这个四字宝座上，将自己的这个上师呢，就是观想，在这个上师面前的话呢，你就这个一心一意的开始祈祷，就心里面像就是啊，就是十方诸佛菩萨的智慧众体啊，根本上师如意宝，您一定要垂念我，加持我。让我的这个信融入佛法，让我的这个修行佛法呢，就是圆满成果，所有的迷乱分别心呢，就是全部迁出，获得这个无常的证悟。这些境界呢，像上师一样，就一定要在我的这个消息当中呢，让这个升起来。然后呢，就是以无比的这个恭敬心呢，就是一直这样这个祈祷，要求就是念那个上师的这个祈祷文呢、啊，一般来讲念21遍，就是你非常强烈的这个信心来合掌，就是。前面就是观想上师，就是在他面前一直这样念。我们先说在中间想跟词，然后对接成那边来嘛。你们本座下老所长的光觉多半破了心机了。我们先说在中间想跟词，然后对接成那边来嘛。你们本座下老所长的光觉多半破了心机了。我们先说在中间想跟词，然后对接成那边来嘛。你们本座下老所长的光觉多半破了心机了。我们先说在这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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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想跟词，然后。对接成那边来嘛，你们本座下老所长的光觉多半破了心机了。念完那一会的话呢，就上师呢就是融入这个光啊，光呢就是融入了自己的这个身体，然后上师的这种智慧和自己的这个心呢，就是变成这个无二无别，然后在这样的这个境界当中呢，就是安住，不跟随这个一切的分别念，也不执着现在的这种心识，也不呢就是引起就是未来的各种这个一些这个分别的事情呢，就是什么都不执着，就这样的境界当中呢，安住就是。体表帮你是沿着肾大为直以肤和囊好似肾欢喜，你光是说你去就是从外表上看一看不行，就是一定要就让这个天正寺呢就是把这个身体啊就是崩开，就是化开，就是因为天正寺呢就是首先是从那个身体的外面的这个皮肉啊就打开，然后内脏呢就弄出来，内脏这个弄出来了以后的话呢就是非常恶心的，就这个是不管是你人再好看再漂亮的话呢，你真的这个身体的外皮的话呢就是也许是有些尸体呢就是因为依靠一些装饰啊，依靠一些涂抹啊，就是可能是也不见得那样的这个变色，但是呢
就真正是离开这个就是抛开就是他的这个身体，内脏一套出来的时候呢，就是全部都是这个尿石啊、脓血啊、以及这个血乳黄色等等，就是除了这些不清净的部分以外呢，就是不会就是照到一分一丝一毫的这种这个清净的这种事物，就是这样一来呢，你见了一个就见了一个整个这个身体的就是里里外外的这种部分的话呢，一定会是升起极大的这个恐怖啊，就是恐怖自信呢、啊，就是胆战心惊，就是肯定就是惊慌失措的，就是就将而甚畏，就是你看了以后呢，就觉得是啊，这个人体呢，就是整个里里外外就是没有任何就是值得可叹的。所以这个佛陀呢，就是在这个佛经当中也说了，就是说是这个作为修行人呢，就应该这个观察这个身体。那么身体呢，就是初隐不清净，也就是说是父母的这个不净种子。然后这个后隐呢也不清净，依靠这个因舍而得到就是各种这个不清净的这种这个之分啊，就是就是分支。这样以后呢，我们就应该了解就这个身体呢，就是确实是就不清净的，就知道它的真相，就这个身体的里里外外的这个真相之后呢，就怎么会是对好色就是对这个逆色美色呢，就是产生这个贪欲之心呢、欢喜之心呢，不可能就是产生的。这里呢，就是说这苦我们这个相续当中无始以来的这种贪执，其实依靠贪执呢，真的是给自己就是带来就是是不良的这种后果。因此有关的一些这个论点当中的话呢，也依则这个剖析就是人的这种这个身点。比如说龙梦菩萨的话呢，就是也是这样说过，他说这个眉腹歪辟宝难识次子性，先先记出如何未曾见，就是因为这个人的这个身体啊，就是里面都是全部是这个腐烂的，然后外面呢就是用这个就是皮肤来就是包裹着，而且这个身体真的你去观察的时候呢，就是也就非常的这种腐烂，就是特别的这种粗啊，一切的话呢，很多人都根本没有这个见到过这样的这个身体的内在的这种本质，或者说是它的这个真相。下面就是讲这个破这个这种情景的这个身相呢，就是分三个方面来讲的。首先第一个呢，就是以这个其他的这个功德来这个贪着身体呢，就是其实不合理的。
什么不合理呢？就是有人是可能这样想的，虽然这个身体的这个内在的这个这个部分的话呢，就是是不美的，就是不好看的，但是呢就是通过这个什么这个妙相啊，就是通过一些香气啊然后吐在这个女人的这个身体的话呢就是这个身体呢就是应该是觉得是很好的，贪着身体呢就是没有什么不合理的，就有些人可能会这样想的，吐身为妙相，赞叹非他身，何以因意向贪者他身去？他这里就是说，这个吐着在女人的这个身上的这个微妙的相呢，实际上是这个赞叹相啊，赞叹是指的是贪相，还有呢就是尘相啊、色相啊，以及这个现在。就是在这个市场上非常多的各种这个香水啊，就是什么法国的这个香水啊，什么茉莉花香水啊，等等等，就是许许多多的这些香水啊，听说女人也涂在身上，男人也涂在这个身上，然后那个那这样的话呢，就是绝对是特别香，就是确实这个这些香水的话呢，就还是很惬意的、宜人的，就是扑鼻芬香，就绝对是特别好，但实际上呢，就是我们去观察的话，就是这种这个香水呢，就是不是真正的这个身体啊，就是身体呢，就是是我们前面分析过的那样，就是血乳骨架等等，就是是物质组成的。而这个香水的话呢，就是另外一个物质。那么这个物质呢，就是在这个身上就是这样涂抹，这样这个就是装饰啊，装饰之后的话呢，我们。一切呢，就是始终确定是这个女人的这个身上呢，就是如果有香水味的话呢，啊，这个女人很好，我要这个对她，就是生起这个贪心啊，就是是大家都觉得是这是非常这个合理的。可是真正用智慧来观察的时候呢，我们也可以把这个身体和相分享呢，就是是一体还是他体，但一体是不可能的，如果是一体的话呢，每个人都是不用这个卖其他的这种化妆物或者是打扮的这些东西啊，就是应该就是他的只要有肉身的话呢，就是会这个散射出这种分享，就是但是这个不可能的，因此呢就是肯定是他体的，既然是他体的话呢，那么就是这个他体的物质的这种本体呢，就是不可能在我们的这个身上就是会这个出现的，就是所以这两个是完全是这个截然不同的这个物质，如果这样的话呢，那我们的这种这个香水啊，就是一些这个檀香味啊、沉香这些呢，就是不管是任何一个众生的这个身体上吐着的话呢，又为什么不生起这个叹息呢？比如说蛆虫啊，一些这个蛀个啊等等，就是在他们的这个身上呢，我们多撒一点这个香水，然后对他就是能不能生起贪爱心呢？恐怕有些人的这个习气也有一定的惯性，不一定生起。所以我们这里到底是在这个什么样的心来作怪啊？这一点就是大家呢也应该就是经常就是会这个反思，就是经常呢就是去这个观察。
成为若本丑，不谈气匪散，谈出乌鸟背，为何圣徒想。神奇呢，就是本来的知识，我们前面已经分析过，从因方面、果方面、本体方面，进行这个剖析的话，那确实是，没有什么可治的，就是贪执的，就非常肮脏，就触恶不堪的。那么神奇既然是这样的话呢，最好是就是不要贪执身体是最好不过的了啊，就不贪执身体呢，一方面就是扫除，就是担心，就是就不会有什么嫉妒心啊、傲慢心啊，还有一些那个这个对别人的这个嗔恨心啊，就是因为对身体的贪着，现在很多的这种家庭的不和合的来源呢，大多数都是这个贪心啊，就因为这个贪心强烈以后呢，他这个附带的就是附属的很多很多的这种烦恼呢，就是自然而然就是来了，自然而然这个出现了。这样之后呢，就是我们的这个身体呢，就是真的是也没有什么克制的这个贪执的，最好呢不要这个贪执身体。现在世界上的很多人是特别就是担着自己的这个身体，每天都除了就是打扮自己身体以外，别无这个目的了，就这也是不合理的。如果你真的天天贪着自己的这个身体的话呢，就是如果死了以后，可能会就是变成一些其他可怕的一些众生，也很难做。我们这个世界当中的这个庸俗之辈啊，就是在自己心里呢，就是漫无目的的，有一些可怜的这些人的话呢，就是他是真正的是担着这个身体，而且呢就是涂抹自己的这种去身体，这是非常的这个不合理的。有些人真的是对自己这个身体打扮上面呢，就是花很多的这个精力啊、财力啊、人力啊，这些是有没有这个必要。那这些钱财呢，就是不如就是做一点就是真的有一些有意义的事情，就是帮助一些可怜的众生啊，或者是自己呢就是上供下施啊、放生啊，就是增做一点功的，让这些时间呢就是用在一些修学这个佛法，就观想人生难得，在这方面的话呢，就是非常好的。可是现在在这个世界当中呢，就是有许许多多的一些迷惑的人呢，就是他们的话呢，根本不知这个方向。如想舒展腾，身处乃一位，
何以音译向弹劾逆损去？所谓的这些渺小奉献呢，其实这个是弹，就粘弹等等，就是实践的一些这个药物啊，就是有一些这个就是香料，就是香料组成的。而与这个分体呢，就是的的确确也是就是两种不同本质的物体啊，就是两种不同的物体。所以我们经常呢，就是这个涂脂抹粉啊，就是在这样的话呢，其实是对身体是一种这个伤害，就是对一种是伤害，就是除了这个以外呢，也没有什么多大的意义，也是一种这个愚痴的行为。因此，岳成伦师呢也是说过，说是这个愚人，积贪着香花满所舍，无悔不谨慎，就是实践的这些愚笨的人的话呢，他特别的贪着香啊、满啊以及这个花啊等等来这个所装饰的一些不清净，就是36种这个不净物组成的这个不清净的身体呢，就是去贪着，就是这是极其不盈利的。实践当中呢，就是最这个显眼的一些色呢，就是往往都是这成为这个毒蛇的。让实践当中是最这个一些这个虚拟的，就是最虚拟的一些蘑菇的话呢，就是它常常都是这个毒针啊，就是毒针。然后呢，我们这个实践人们呢，就特别喜欢就是最美丽的这些这个女人呢，就是人们都称为，大多数都称为是这个祸祟，就是所以我们实践当中的很多的这些这个公案呢，就是也可以这个说明就是我们的这个所喜欢的对境呢，就是到底是不是真正的这个美啊。以前根本群本也是说过我们这个用智慧来详详细细的这个观察的时候呢，实际上是实践当中的很多这个事情的痛苦的这个来源呢，也是应该是这种贪爱。就是如果要断除这种贪爱的话呢，就是必须要就是依靠这个佛教的这种甘露，要深深的这个思维和领会到这个佛教的究竟深深的意义的话，其实这个人人都可以感受到就这种这个滋味。真正用智慧来观察的时候，人的身体呢，就是跟这个不净粉没有什么差别的，但是呢，就是谁也不知道的。因此龙摩菩萨也是说了，就是说是这个粉团呢，就是虽然是很美的，但是就什么这个粉团虽美色，展形即形妙，于彼不应贪，于色也如是。这个人们的这种不净分呢，就是有人觉得是他的这个颜色也很美，形状也很不错的，然后味道也是这个新鲜的话呢，那么就是会不会值得贪吃，就是不应该就是贪吃的。人的这个身体的话呢，就是也是照样的。
长发无修抓啊，就说是抓，你看，他没有说指甲，就是说抓。那个黄瑶，你出门，您人解你人部位，取底字本形，如上及密人，何故清查事？对，他这里呢，就是说这个身体的本体呢，就是不是很这个清净的，不是清净的，不应该贪执。为什么不应该贪执呢？就是原因是，如果我们这个身体啊，就是不做任何的这种这个装饰打扮，自然就是让他这个放弃的话，那就是特别难看的意思啊。就是你这个头发呢，就是从来都是不梳，就是让自然这个肾脏就是慢慢呢，就是就变成了就是特别这种可怕的，就是可怕的。然后你的那种这个指甲就是从来都是不修理，就是然后也一直这样。如果我们的这个身体呢，就是一点的是不做这个装饰啊，就自然的这样的这个放弃的话呢，确实是也非常这个这个特别的好，就是难看啊，就是把这个头发也是不理啊，就是这样的话呢，就是蓬头散发，就是最后呢披头散发，就整个这个就是满面都是这个灰尘啊。因为身体是本身都是不干净的，如果是干净的话呢，你这样这个天天都是不打扮，天天都是不做这样的话呢，也应该是很好看的。但是呢，就是实际上是并不是这样的，头发也好，你的指甲或者是你的这个牙齿等等呢，就是你如果这样放弃的话呢，就是经常就是发出一些这个臭味啊，就让别人呢就是身体巨大的这个恐怖，就是见而自危，就是特别去害怕的。那么这就是我们的这个身体的这种本性啊，就是身体的本性。其实呢，他这里也讲了，就是如果我们经常呢就是擦拭自己的身体的话，好像一个人呢就是真的就是害自己，就是为了就是断自己的命，就是杀害自己，就是开始磨刀啊。那这样的话呢，实在是不合理的。因此，今生当中和来世的一切呢，就是全部都不顾，就是拼命的，就是擦拭身体呢，也是跟这个没有任何这个差别。因此，我们世间当中的很多人的这种行为呢，确确实实也是这个不太合理的。但是关键呢，就是靠这个掌握在这个自己的宿命，用正知正念来观察自己的身体。你看你自己的这个身体啊，就是以后呢，就是怎么样，就是对待。就是这个命运呢，就是可以掌握在自己的手当中。所以我们在座的一些修行人的话呢，也应该就是对这个身体的剖析呢，就是一定要了解。但了解过后呢，就是不能就是堕入这个极端呢，就是堕入极端的话呢，对自己的这个家庭也好，对生活也好，都不利的。应该是比较正常人的这个生活呢，不管是这个古人也好，现代人呢，就都能这个接受。现在的这个社会呢，有时候是真的是有一种这个疯狂的这个味道，就是我们呢不应该就是拼命的去这个追求这种生活，不应该呢就是去这个同流合污，应该就是自己以这个真知真念来设策，尽量呢就是把自己的这个时间和这个精力呢就是用在就是对这个今世来世有意义的这个修行佛法方面。
Om Bandhangara Banasadardha.